弟兄姐妹，大家平安。目前西南国语教会要开始推动复兴祷告小组的事工，再加上目前教会仍然继续进行聘牧的事工，不禁让我联想到在主耶稣基督复活以后，他的门徒就聚集到提比里亚海边，等待复活耶稣的显现。这些门徒在主耶稣被钉死在十字架上之前，他们是日夜跟随着耶稣有3年半的时间。如今耶稣虽然是复活了，但是并没有随时跟他们生活在一起，让他们对未来的使命方向感到非常的彷徨。复兴祷告小组的目的就是要重新恢复信徒的生命与基督的生命连接在一起。使徒行传1章3节告诉我们，主耶稣他受害之后，用许多的凭据将自己活活地显给使徒看，40天之久向他们显现，讲说神国的事。今天我要用约翰福音21章1到17节，主耶稣在提比里亚的显现的经文来思想主耶稣复活的大能。他眷顾挽回信心软弱的门徒，并且见证他们有能力领受所托付的大使命，就是马太福音28章19节20节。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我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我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我愿意借着提比里亚海边显现的启示这个课题，来和大家一同分享我们该如何对主不离不弃的爱来做些回应呢？开始今天的课题之前，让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真的是满心的感谢赞美你，因为你是我们生命的源头，在你有一切丰盛的生命。我们将一切的颂赞和荣耀都归给你，因为你的智慧超出世人的智慧。你是我们生命的源头，在你有一切丰盛的生命。你是智慧的开端，你生命的话语指引我们走当行的路，到老都不偏离。我们众人带着谦卑受教的心和饥渴慕义的心来领受从你来的话语，恳求你与我们每一个人同在，借着从我们所领受的话语和圣灵的启示与引导，来明白并且行出主生命的道。借着圣灵时时的提醒我们要专心仰赖你，在一切所行的路上都要认定你所指示的路。天父啊，在这个时刻，我们求你赐下平安的心，释放我们的灵，求你挪去我们心中自傲的意念，顺服等候圣灵的工作，得到心意更新而变化的祝福。我们愿意将以下的时间恭敬仰望交托在主的手中，求主与我们同在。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祈求，阿们。我要将主耶稣在提比里亚海边的显现分成3个段落来分享。第一个段落是显现以后的神迹，就是提醒起初的蒙召。这是在约翰福音21章1到8节。第二段落是湖边爱的服事，就是照顾当时的需要。应用的经文是约翰福音21章9到14节和第3段3次爱的询问，恢复彼得的侍奉。应用的经文是约翰福音21章15到17节。首先我们先来看第一段显现后的神迹。让我们来读一段经文，就是在约翰福音21章1到8节。
这些事以后，耶稣在提比里亚海边又向门徒显现，他怎样显现记在下面。这西门彼得和称为底士马的多马，并加利利的迦南人拿但业，还有西比泰的2个儿子，又有2个门徒，都在一处。西门彼得对他们说：“我打鱼去。”他们说：“我们也和你同去。”他们就出去上了船，那一夜并没有打着什么。天将亮的时候，耶稣站在岸上，门徒却不知道是耶稣显现。耶稣就对他们说：“小子，你们有吃的没有？”他们回答说：“没有。”耶稣说：“你们把网撒在船的右边，就必得着。”他们便撒下网去，竟拉不上来了，因为鱼甚多。耶稣所爱的那门徒对彼得说：“是主。”那是西门彼得赤着身子，一听见是主，就束上一件外衣，跳在海里。其余的门徒离岸不远，约有200肘，就在小船上把那网鱼拉过来。这一段的经文一开始提到这些事以后，指的是约翰福音20章中所记载有关耶稣复活的显现。先是复活的主向莫大拉的玛利亚显现，然后在耶路撒冷的一个房间向门徒们显现。那一次多马不在，后来多马在的时候又显现了一次。约翰福音21章14节，耶稣从死里复活以后向门徒显现，这是第3次。这些事以后讲的是顺序问题，而不是时间的问题。在20章结束21章以前，门徒照耶稣的吩咐，从耶路撒冷到加利利去。耶稣复活以后，曾经对妇女们说：“不要害怕，你们去告诉我的弟兄，叫他们往加利利去，在那里必见我。”马太福音28章10节。提比里亚海就是大家比较熟悉的加利利海。4福音中只有约翰福音称加利利海为提比里亚海。加利利曾经是耶稣被家乡拿撒勒人拒绝之后所侍奉的中心地点。耶稣在这波光四射的海边传讲天国的福音，医治赶鬼，在海面上行走，用5饼2鱼喂饱了5000人，留下来许多的神圣的脚踪。如今他们的主被钉在十字架上，虽然从死里复活，但不知道什么时候主耶稣才会再度的向他们显现，给他们一些指示前面要走的路。当他们为了生活而面临彷徨，那彼得一向是带头的。当他说我打鱼去，那另外6个人也跟着和他一起去打鱼。但是那一夜他们并没有打到鱼。次日的清晨，耶稣在岸上向着这几位门徒显现。或许因为天还没亮，在朦胧之间不容易分辨耶稣的身份。耶稣问小子：“你们有吃的东西没有？”他们是期待一个否定的答案。耶稣要他们把网撒在船的右边，他们照着做，竟拉不上来，因为鱼甚多。耶稣所爱的那个门徒就是使徒约翰，他先认出岸上教他们捕鱼的是耶稣。彼得一听是主，马上就束上外衣跳下海去，游过去离岸大概有100公尺。彼得总是最先行动，其余的同伴就在船上把那网鱼拉上来。那可是主耶稣行使神迹赐给他们，这是主耶稣在复活以后所行的唯一神迹，也是约翰福音记载的第8个神迹。这次打鱼的情景和路加福音第5章1到11节
所记载的十分的相似，至少有4点。第一点都是在加利利海边发生。第二点是打鱼的人里面都有彼得和西比泰的2个儿子雅各、约翰。那第3点就是打了一晚上的鱼，没有任何的收获。第4点，然后按照主耶稣的指示下网捕鱼，就满载而归。但是2次的打鱼也有不同的地方，也有2点。第一点是上次耶稣在岸上，那个时候有2条船，时间是主耶稣刚刚出来传道不久。第二点是这次耶稣是在岸上，只有1条船，是耶稣从死里复活以后。这个类似的神迹让耶稣的门徒想起3年前的那一次在海边第一次的被主蒙召，耶稣要他们得人如得鱼的情景。那次回应呼召的有彼得、安德烈和雅各、约翰2兄弟。这次的捕鱼他们也都在。虽然耶稣现在不能时刻和他们在一起，但是他们的主已经复活了，仍然是大有能力的，也是慈爱的主，关心他们，眷顾他们，可以继续的引领他们。虽然主耶稣复活以后已经向他们显现过了，门徒对复活的事也都有了一些初步的认识，但到底了解的还是不够，对前途还是没有把握。这次的显现至少提醒门徒有3件事情。第一件就是他们真的是离开了主就不能做什么。第二是只要遵循主的命令就得到丰富的恩典。第3件就是这位复活的主还是大能慈爱的主，配得他们的顺服和跟随。亲爱的朋友和弟兄姐妹，复兴祷告小组就是要借着祷告让我们清楚明白，当我们遇到艰困的环境的时候，我们怀着一把钥匙叫做应许。我们要相信这把应许钥匙能打开所有怀疑堡垒里面的任意的一把锁。这可是神的应许，我们就要紧紧的抓着神的应许，打开门出去，冲破一切的难关。当我们遭遇怀疑困难的时候，也要想起起初的蒙召，想起神的应许。当耶稣从死里复活以后，看到门徒们整夜的劳碌一无所获，就再度行使神迹。不知门徒是否想起主曾经对他们说过，我不撇下你们为孤儿，我必到你们这里来。约翰福音14章18节。亲爱的朋友和弟兄姐妹，神的应许带给我们勇气和力量。第二段是湖边爱的故事，我们接着来读约翰福音21章9到14节。他们上了岸，就看见那里有炭火，上面有鱼，又有饼。耶稣对他们说，把刚才打的鱼拿几条来。西门彼得就去把网拉上岸来，那网满了大鱼，共153条。鱼虽然这么多，网却没有破。耶稣说，你们来吃早饭。门徒中没有一个敢问他，你是谁？因为知道是主。耶稣就来拿饼和鱼给他们。耶稣从死里复活以后，向门徒显现，这是第3次。这一段的经文提到，耶稣的门徒经过1整夜的折腾，主耶稣知道他们一定又冷又累又饿，就在岸上升起了熊熊的炭火，又为他们预备了饼和鱼。耶稣对他们说，
把刚才打的鱼拿几条来，这对他们是多么正面的鼓励。153条鱼，就是形容鱼获的多。虽然这些门徒曾经在他受难的时候背离了他，但复活的主耶稣却以永恒的爱来服侍他们，再一次温暖了他们的心。门徒中没有一个敢问他你是谁，因为知道是主。他们当时的感受恐怕是有欣喜、有感激、有敬畏，但是更多的是羞愧吧。主耶稣不离不弃爱的服侍，很容易让我们想到母亲的爱。以赛亚书49章15节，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不连续他所生的儿子，既或有忘记的，我却不能忘记你。神把自己比喻为不会忘记抚养他的儿子的母亲。虽然人类的母亲有时候会做出无法想象的事情，或者是疏忽他们的儿女，但是神永远不会忘记他所拣选爱的子民。耶稣这位荣耀的复活主，还卑微的服侍自己的门徒，其中还有那曾经3次不认主的彼得。我是你们的主，你们的夫子，尚且洗你们的脚，你们也当彼此洗脚。我给你们做了榜样，叫你们照着我向你们所做的去做。约翰福音13章14节、15节。我们再来看第3段，3次爱的询问，恢复彼得的侍奉。我们来读约翰福音21章15到17节。他们吃完了早饭，耶稣对西门彼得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彼得说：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对他说：你喂养我的小羊。耶稣第2次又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说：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牧养我的羊。第3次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因为耶稣第3次对他说你爱我吗，就忧愁对耶稣说：主啊，你是无所不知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喂养我的羊。亲爱的朋友和弟兄姐妹，这一段的经文，主耶稣3次问彼得：你爱我吗？可是第1次稍微有些不同，问的是：你爱我比这些更深吗？这些到底是指的什么呢？比较普遍的说法有2种。第一，这些是指那条捕鱼的船，眼前所捕获的鱼，还有渔网以及捕鱼的工具，可以引申到一些属物质世界的东西。第二，这些是将彼得对主的爱与其他门徒对主的爱来做一个比较。主耶稣问彼得：你爱我的成分是不是比你这些同伴更爱我呢？主耶稣并没有具体指出这些是什么。不过从前面所读的3节经文里面，我们有理由相信这3次爱的询问可能跟彼得3次不认主有密切的联系。理由有2个。第一个理由是在最后的晚餐里，彼得曾经信誓旦旦地对主说：众人虽然为你的缘故跌倒，我却永不跌倒。而主耶稣也曾对他说：我实在告诉你，今夜鸡叫以先，你要3次不认我。也许主耶稣借着3次爱的询问来提醒彼得，他曾经自以为比别人站得更稳，但实际上在面临压力或危险关头的时候，彼得却失去了勇气。第二，在17节中，彼得因为耶稣第3次对他说：你爱我吗？就忧愁。为什么第3次的询问会让他忧愁呢？连续3次问同样的问题，3次
的确是不太寻常。相信彼得已经可以意识到主耶稣是有意让他想起，在主耶稣被捕以后，他曾经3次在别人面前竭力否认他是主的门徒。当然，主耶稣是要给彼得3次机会，要他在门徒的面前也3次来肯定他对主的爱和忠诚。从以上的2个理由，我们可以知道主耶稣在提比里亚海边的显现，他的爱的服侍和爱的询问，都是为了要兼顾门徒，更是为了要挽回失败的彼得，给他一次东山再起的机会。路加福音22章32节，但我已经为你祈求，叫你不至于失了信心。你回头以后要兼顾你的弟兄。从这句话我们可以得知，主耶稣知道彼得以后会3次不认他，也知道主对彼得的爱，他会挽回彼得，而彼得在失败以后也将会回头。信徒万一在走天路的时候失败了，应该会比人间失意客有出路才对，因为我们是活在恩典之中，主对我们的爱是永不改变，他不但饶恕而且接纳，就像他在提比里亚海边饶恕彼得，重新接纳他。当然，我们也要带着一颗忧伤痛悔的心来到主的面前，因为忧伤痛悔的心，主必不轻看。在主的面前，我们无所遁形，所以一旦我们犯错，务必要带着忧伤痛悔的心，求主的怜悯赦免，因为他也曾经道成肉身来到人间，他历经试探、屈辱、忧患。耶稣他深深的知道我们的软弱和不足。罗马书8章35节到37节，谁能使我们与基督的爱隔绝呢？难道是患难吗？是困苦吗？是逼迫吗？是饥饿吗？是赤身露体吗？是危险吗？是刀剑吗？如经上所记，我们为你的缘故终日被杀，人看我们如将宰的羊，然而靠着爱我们的主，在这一切的事上已经得胜有余了。使徒保罗告诉我们，苦难不能叫信徒与基督的爱隔绝，受苦是神子民经历的一部分，可以带领信徒迈向最终的目标。主耶稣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死，第3天从死里复活，战胜了罪恶和死亡的权势。他今天仍然活着，因此靠着爱我们的主，我们已经得胜有余了。有了单纯专一爱主的心，那么不管环境是如何，我们都可以按照神给我们的，好好地在生活上见证主。信徒顺服主的旨意生活，就是爱主的表彰。神最看重的是我们那颗爱主愿意顺服的心。当彼得对主说你知道我爱你以后，耶稣对彼得说，你喂养我的小羊，你牧养我的羊，还有你喂养我的羊。所以喂养主的小羊，牧养主的羊，最首要的条件就是一心向着主的爱。复活的主要彼得接下重责大任，去喂养和牧养主的羊群，也就是按着正义来分解教导神的道，传递讲台的资讯，注重信徒灵命的成长，并且以主的爱来关怀照顾神的子民。一个教会的牧师除了有为父的爱心，牧师还要有扎实的释经的讲道，叫他的讲道有血有肉展现在众人的面前的，就是
基督的生命。最后，我以得更丰盛的生命作为今天课题的结论。亲爱的朋友和弟兄姐妹，复活后的主耶稣在提比里亚海边再度向门徒显现，为了提醒门徒起初的蒙召，他行使了最后一个神迹，捕鱼的神迹，充满了主对门徒的爱。湖边早餐，爱的服侍更有慈母般的温暖，感动了灰心疲惫的门徒。3次对彼得爱的询问，为的是恢复彼得对主的信心爱心，让他在众人面前也3次来肯定他对主的爱和忠诚。爱主的人才能做美好的侍奉。主耶稣也3次托付彼得喂养和牧养主的羊。复活的主耶稣是大能的主，慈爱的主，是配得我们顺服和跟随的主。复兴祷告小组可以说是对提比里亚海边显现的启示的一种回应。复兴的焦点是着重在求生命的改变，包括我们自己的生命的改变，祷告伙伴的生命改变，我们所祷告的对象他们的生命也改变，我们个人、家庭、职场、堂会、国家都要转化，得到上帝要给我们更丰盛的生命。约翰福音10章10节11节，盗贼来无非要偷窃杀害毁坏，我来了是要叫羊得生命，并且得的更丰盛。我是好牧人，好牧人为羊舍命。今天的信仰生活班我们就停在这里。如果你对今天的课题有任何的回应，欢迎你留言，作为今后改进的参考。最后让我们一起做一个结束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神，感谢你赐下你自己的爱子耶稣基督，为我们做了赎罪祭，恢复他复活的生命，带给我们喜乐和盼望。愿我们都可以爱主更深，侍奉主更多。求主使用我们每一个人的恩赐，用从主来的爱来爱人，来回应主耶稣对我们不离不弃的爱。我们要见证你奇妙的作为，我们感谢你平安顺利的带领杨多姐妹平安顺利的从上海来到休斯顿，这是你奇妙的恩典和奇妙的作为。再一次见证在神没有难成的事。祈求你与杨多姐妹同在，医治她软弱的身体，做你荣耀的见证。谢谢你赐下宝贵的话语。主啊，你为敬畏你投靠你的人，在世人面前所积存的恩惠是何等浩大。感谢你永远的爱来爱我们，何等喜乐我们能够每日与你同行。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祷告祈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